被广泛运用于咖啡机的三种水泵，你家的咖啡机属于哪一种？这是一个咖啡机振动泵，由 SIM 工业生产制造的 Oka X5 振动泵，由于体积较小，被广泛用于现代家用咖啡机中。 Oka X5 最大压力为15巴，最大流量650毫升每分钟，功率220伏，48瓦，50赫兹。使用时打开电源，振动泵中的电磁线圈通电后，滑杆在电磁场力的作用下向右运动。由于密封舱容积增大，当压力小于进水口气压时，液体流入密封舱。当电磁线圈断电后，滑杆在弹簧力量作用下向左运动，密封舱容积减小，压力大于出水口气压，液体从密封舱流出。于是振动泵在启动时，滑杆在电磁场力的作用下左右运动，频率为50赫兹，即一秒振动50次。通过官方数据得出，当压力越大时，水流供给越小。于是在振动中，我们得到了一杯 espresso， 这就是咖啡机振动泵。这是一个咖啡机旋转泵，由意大利 Fluidotec 品牌制造的 TM30-200 系列旋转泵。旋转泵由于噪音较小，可长时间保持稳定的压力。20世纪中叶开始被用于浓缩咖啡机中， Faima、La Marzocco 和 Nova 等公司率先使用这一设备，并一直沿用至今。TM30-200 系列泵头最高转速可达3500转每分钟，最大流量为550升每小时，最高泵压可达16 bar， 在1450转每分钟时，流量在30到200升每小时。旋转泵由两部分组成，电机与泵头。泵头有一个进水口和一个排水口，内部由叶轮轴及偏心腔体组成。打开电源，波动萃取波杆，水泵的电机通电。在电磁作用下，叶轮轴开始高速旋转，带动泵头的叶轮转动。低压水由进水口进入偏心腔体，叶轮片随着转动搅动流体。由于偏心腔体截面不对称，使管道在截面上的形状呈现类似椭圆形。随着流体进入偏心区域，截面的面积会逐渐变小，导致流速增加。根据连续性方程，当截面变小时，流速会增加，流体动能也会相应增加。于是增加的动能转换成压力，液体的压力随着流速快速增高，并达到萃取所需要的9 bar压力，从出水口排出。于是充满压力的水通过咖啡机的各个管道冲煮系统，最终贯穿粉饼，得到了一杯 espresso， 这就是咖啡机旋转泵。这是一个咖啡机齿轮泵，于17世纪由 Johns Kepler 发明，广泛用于各行业中。20世纪初出现在高端商用或家用咖啡机中。这是一个由迪纳公司生产的 DDP Optima 系列2000 DC01 型号咖啡机，用齿轮泵配备直流电机或无刷直流电机，流量范围在1000到2500毫升每分钟。齿轮泵由泵头、磁力驱动连轴器、电机组成。泵头主要结构由进水口、主动齿轮、从动齿轮以及出水口组成。主动齿轮通常与电机连接，打开电源，电机启动，主动齿轮转动，带动从动齿轮。低压水由进水口进入，随着齿轮转动，液体进入齿与齿的间隙中，被截流的液体沿着泵头壁被带到出口。当液体运动时，齿轮的齿与齿咬合作用下，会使轮齿之间的体积减小，从而使压力增加。随后加压的水来到出口，从出水口排出。齿轮泵作为高精密设备，齿与齿之间的间隙为0.3毫米，相较于旋转泵，齿轮泵旋转一圈的水量为已知参数，配备的直流电机可以直接精准地调控电流大小，来决定主动齿轮的转速，从而达到无极变压。旋转泵由于进水量由泵头旁螺丝调节，每转一圈带动的水流不容易精确计算，故无法通过直流电流控制转速来达到无极变压，通常会配备交流电机来达到恒定功率和转速，再通过流量设定来完成所需压力。于是九瓣的水通过各个管道贯穿粉饼，这就是咖啡机齿轮泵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三种水泵你更喜欢哪一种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